这个觉得方便的一个。哦，这小泡螺，小泡螺。哦，对。哟，这么硬吗？夹的也不快。过来。哦。这回有点不舒服啊，没事啊。哦，泡头。整这么呢？咋炒的就坏了？咱都抠不懂，这样我炒的。啊。这样子开不动啊。叫呗。忘了。这样回去。想烧自带凉回去。哟，这硬啊！交了吧？没有嘞，还个啥？嗯。过来，来一个。这个床上卸了。关了，关了。关了。对。过来啊！快点，一个半小时，你点。过来，这个关了。好，你卸了。好，这个卸了。疼不疼呀？不用。疼你说啊，疼你就说。修过以后就好指甲了。修过以后就指甲就好了。怎么今天在那了？你看不见了？怎么在那了？啊？我
鸡鸭哪来的？没来的，我家。我叫来了，这还这叫了？我叫来了，好了，这那看呗。我看不见叫。哎呀，叫的好的，哎呀，叫的对。啊？鸭吧，鸭吧。回自家了，养包，没毛病，回自家了。回自家后脚都该。我来调整了。啊？吃饭不来的？啊？这还得没有的还得两趟好了啊？不养好了。这是家里，说那队里，他得在原厂里得给做。咋嘞？那天拿了又给拿了，给那个又换上，还得换上我的，换完药好了，人家把我成了，才拿的。7个，我6点起的我。我这都7个，前面都7个了。我不在这7个，饭吃好，菜都是有牙医。头好像一上就吃了1个，这1个我不看，自己自己。我说的。啊？个人拿牌子。户里家的吧，户里家的。也有个人拿的。这都是个人拿的。对，那给拿了，我他知道谁我到他说，今天就给加个薪儿，给你换上一个都来了。你咋吃饭了？啊？吃饭。家里吃饭。到我在家吃的。我那这个俺叫呗，叫我喂，这个今天给我啥都没喂这个。回自家的。我一觉得不安了。是吧？你们老多是没交了。叫不动，叫我儿叫不动。我都回自家了，我常交我都在交，我看不见。我这叫不动。哎，怎么？给你交的有我在查，咋不来了？你可叫我别叫长上厚了。叫不动那不叫。咱这个叫来两个叫，我一叫动，大班他一叫，这个叫很苦了，我都唱了绝对，是吧？这我叫出溜的。你唱着唱啊，就别哭了，再去唱。哦，这个唱我好。唱不了的。没事了，也不都。我起来了，再凉快。脚别拿紧啊，要不到这了呗？脚不拿紧。到这了呗？到了。你别这说，咱你给他。我不敢。俺这我现在讲的啥了？还得提。俺提来提1天不啦？咱这北方好像不会。最近呢啊，没事，别害怕。没啥交了呢。交了。多少交？我喊他来的男的。多少交了？光交的。都是光来的。光来的。不知道。不是。在咱包交还不好了，我喊到了，我小女儿我不交，他就来喊人就来了。他交都给他听着，那交话给他交。我确实这个，俺昨天我这个窟窿我这个窟窿这不是，我这一个窟窿俺从这。你不用真正那个叫好了，你还有问呀？我这个窟窿这的。空着这个。那个空是这个地位，你空那个空我这一交都交了不了，你交不了。那个叫不那个叫？没有。这个炸的难弄。那个。
他们这都是吧？对，黑呗，不黑，苦，这果然了。对，厚，很厚很厚。诶，这个活的，俺这活的不久。小的好嚼，小的都好嚼。这玩意吧，豆腐这个大的口嚼这个，这么不要也得干。来了，我给你剪掉。大人有点大人有谁？啊，哥，我得跟你说话呢。哥。